我们到处找你，想不到我们又见面了。你说，这是不是冤家路窄呀？塞北七雄，一个都没少，一个都没少啊！怎么着，今天是不是想变成虾熊了？变成瞎子了！小老头，上次擂台会，我们哥几个被你打惨了，害得我们一世的英名落成了笑柄。这口恶气，我们憋了快三年了。哼，今天终于找到你了。哦，多谢多谢多谢，我都已经忘了我的功绩了，谢谢你提醒，谢谢你提醒啊！小小一剑，你休要口出狂言，这几年我们哥几个闭门不出，专心修炼，已经把你的仙鹤独步剑法给破了。哎，就是你的死期。就被他们几个破了我的独步剑法。错了，你还不相信？等会儿你就知道我们的厉害了，弟兄们，滚蛋！李总啊，给我砍！小心！潇湘一剑前辈，你就是潇湘一剑前辈？谁说我是潇湘一剑？你说的，你刚才说你是潇湘一剑前辈啊！笨蛋，笨蛋，笨蛋，我是潇湘一剑吗？他哪能是潇湘一剑呢？老头你要干嘛？你干嘛点我的穴啊？就不告诉你。师傅你好了吗？你要干嘛？你干嘛？